老友相聚还是非常开心的。恭喜发财啊！太可以了，我就是新年快乐，拿来红包，恭喜发财，红包拿来。好，好像挺好头。年岁承欢福九州，新年快乐，江河万里，家康家年味。欢迎登录视频合作平台优酷、Z 世界、腾讯视频、爱奇艺，观看更多精彩内容。没想到又和涛哥会合了。我们属于从年头可以碰面，一直碰到年尾。是的呀，但今天好，可以一起吃个年夜饭。对，也不知道好不好吃，也不知道谁和我们一起吃。好吃，在节目上都对，都会说好吃呀。都是哇哇，哇，这个好。哦，康师傅年味馆。年味馆啊。这就到我了。就我们两个人吗？烛光晚餐应该不至于吧，这那么大的年夜饭肯定人得多才是。好了，是拉的，是拉的。这个门我们好无语，我先关下门。关上门。我们俩刚刚很英姿飒爽的那种，想说一起推开门哈，一起亮相。是拉的这个门。哇塞，哇，非常有过年的那个气息，布置得很好啊，红红火火的，我今天穿的衣服也是有年味的感觉。过年嘛，红红火火的。是呀，比我们家过年布置的都有年味。你家里过年布置点啥？有的时候都是商场去买点东西，它里面有送点，自己专门买的还是比较少。有没有想好给我什么新年祝福？就饭桌上吗？啊，给你炫一个怎么样？不，康师傅，哇，两升的那种。Hello， 哎，哎呦呦呦，金福送喜来，紫金欢迎。坐，好久不见，一周哥，一周弟，你们两个名字很像的，所以我们这个组合就叫两个星期组合嘛。你们是胖组合，胖组合，月半，两周。哦，哦，哇。脑袋得转六个弯才能想到你这个月半。今天我们要一起吃那个年夜饭。一周平时爱吃什么菜系？重庆人肯定是重川菜噻。一周哥也是重庆，你也是重庆嘛？吃火锅啥？我是四川的。今天不好意思了，涛哥。你们就是周边是那个牛油锅底，中间给我来一个小的那个清汤就可以了。哦，那行那行，有的时候我们连那个都不点，就是中间有那个清汤，老板都会生气的。哇哦，哇哦，哇哦，快来，好，那我坐，我坐这边。哎呦，行，挨着我坐。好，我俩挨着坐，好，画面好看。对，又来个四川人，我的天，哎呦，还真是。六位里头四位都是川渝的吧？莫非真的年夜饭就火锅了？今天就是九宫格，今天。但是今天具体吃什么还是不知道哈。但我相信一点，就吃也不会那么容易就吃到的。哦，你看录节目录的多，就是知道这个。哦，有经验。哎呀，这怎么又吃俩人呢？但是有点奇怪，你们发现没？这对联，我看看。人间喜庆什么天下，年岁承欢福九州。其实我还真知道，你说说看，康天下，就这个字儿我没法反驳，毕竟康师傅年味馆，肯定是康天下。而且咱们没有笔，没有笔，想填那个字儿填不上去。我们怎么才能够把这个字儿给填上啊？对呀、啊。哎哎，盯了一下，哎，任务信，哎，哎呦，读一下吧。任务信啊，欢迎大家来到康师傅年味馆。啊，春节是我们中国人最重要的传统节日，山河万里悠悠华夏，千年文化的传承让过年两个字有着特殊的意义。阖家团圆、欢乐安康的氛围背后是历史传统的积淀。每一个仪式感的细节都有着属于他们的故事。春节将至，家康家年味为各位准备了一桌丰盛
而有意义的时空年夜饭。时空年夜饭，这和我们前面猜测的火锅好像有点差距而远啊，有点远了，越来越远了。想要得到这顿年夜饭的方法如下来了啊。哎，年味馆中的春联独缺康字，你看，这我们已经发现了吗？各位，你们要穿越时空，回到宋朝，去帮助年味故事主人公完成三个和年俗相关的任务，并获得时空毛笔。你看，哦，你看，你看，你看，宋朝，我们那朝代，我们那朝代，哦，你的朝代，对对对，我们老宋人的朝代，对。然后拿了这个时空毛笔，才能回来给这个春联加上康字，就可以解锁今晚的时空年夜饭哦。首先，请大家阅读背景故事，请注意，年味时空之旅随时会开启啊！而且我们要每隔一小时去古今时空交界处年味小馆，要做一次身份的认证，才可以保证我们的任务是不被中断的，不然就白做了。来吧，我们听一下这个时空故事，大家坐，请坐，请坐。宋至和三年。时年47岁的父亲苏洵和21岁的儿子苏轼、17岁的苏辙，父子三人即将踏上前往京城参加科举考试的旅程。眼见元日将近，苏洵的妻子程夫人一边筹办家中过年的诸多事宜，一边思量着要为丈夫和两个儿子的远行做些什么。听闻梅州城的百姓在新年到来之际特别准备了多个祈福活动，用以送行科考的学子。程夫人暗下决心，要为家中两个儿子抢得头筹，祈愿上天保佑三人科考之行可以一切顺利。古代女子嫁人随夫姓，而也有例外，苏洵的妻子程氏就被当世称为程夫人，保留本家姓。她19岁嫁入苏家，勤俭持家，鼓励丈夫重拾学业，浪子回头的苏洵被后人写入《三字经》。苏老泉27，始发愤，读书籍。程夫人还培养出了大诗人苏轼和北宋副宰相苏辙，两个名震古今的学霸儿子。若菊，吩咐的事情可曾准备好？已经选了府上6位做事干练的。拿了夫人的信件，想着应该已经出门，必不辱使命。吩咐管事，年夜饭之前不可打扰官人读书。哎，再去吩咐管家，我苏府派出之人，必要斩获城中元日祈福的彩头。是。哟，这女士，涛哥请用茶。Cheers！ 哎呀，慢点啊，这茶烫嘴啊。嗯，好喝，好清爽的。我们都是这个苏府的人，是程夫人给咱们任务了哈，就是要给讨彩头，对，给两位公子讨彩头。完了，这儿有3封信，我们先看第一封吧。能不能完成就看咱们几个人了。梅州城内第一处祈福活动为腊尽春回，腊尽春回，老请诸位前往腊肠殿啊，去讨此彩头，讨得之后便可将代表苏家的福牌挂于吉祥树上。腊肠，腊肠不是香肠，腊肠就是个腊肉做的肠，它不是腊肉做的肠。腊肉是腊肉，香肠是香肠。腊灌进去的是新鲜肉，把然后最后再腊制。好像是因为说这个腊月气候状态特别适合做那个香肠、腊肉，所以后面就叫腊肠。温度低嘛，那个善于保存嘛。哦，去摆腊肉店，那就走吧。那走吧，走。走走，苏府走起。你是家丁还抖出少爷样啊？对，咱们得这种、哎、啊，对对的。今天阳光不错呀，对呀，天气特好。哎，你们都怎么被选上家丁的？怎么被选？你怎么选上？我都很好奇，我先问问你，怎么回事、啊？不是，我有点像少爷，不像家丁啊。什么少爷？你是肯定是柴火房的，是不是？一看就柴火房工作的，人好，所以说被选上了。
那我选中那肯定就是因为我非常的聪明啊。啊，对，我从小就是才艺突出，聪明绝顶，我就是羊秃顶，我叫。我是讲了个冷笑话就进了这个苏府。鸭会嘎嘎嘎，啊，猫会喵喵喵，啊，机会怎么样？狗狗狗，来，机会要抓住，机会是留给有准备人的。哦，辣味管到了吗？我现在想去。毛领都开了，真的好。毛领都给我，你把毛领都给我展开了，当场崩开。你肯定是有才艺来的，一周。我小时候跟小朋友玩，跟我的朋友玩，然后我一个后空翻翻到了我们苏府后花园。苏府的墙可真矮。后空翻还是后空翻？我正儿八经考试考进来的。考什么试啊？科目三。科目三，少刷点短视频对你有好处。哎，安康辣味到了。哦。哎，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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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这边来我这边。老板娘是不是？哎，是的，是的，是的。你好。你们也都知道啊，我们梅州城啊，物富民康。每逢元日大家都会来我这里买腊肠，所以呢我们本店特地举办了一个祈福活动啊。祈福，哎，对，贵府的两位公子呢我是知道的，都是胸怀高远气吞山河之人。哇，老板娘这词儿也不错呀。如果这次能讨到彩头，此次应试必定状元及第。哦，为了两位公子高中，我们得把这个彩头给讨到。努力努力努力。大家请看这里啊，六位依次进入这腊肠阵中，这十根腊肠会随机掉落。这里面呢其中有两根是带康字，还有八根呢带福字的。你们要成功接住腊肠并放入筐中，带有康字的腊肠还可以额外获得一根哦。你们数量的总和达到或者超过28根的，那便可获得福牌。28根啊！哇，太高看我们了吧？你们六位呢？一人要截多少个？4根多吧。那我先声明，我就抓一根，剩下的27根靠各位了。这个太考反应了。商量一下，谁先来？科目三，要不你先来3根。科目三。我先来为大家展示一下。好的，咱们准备好了。等一下，现在他是要干嘛呢，老板娘？哦，自动掉落。哦。准备好了啊？好。它也不动啊。这个开始了没啊？还有没有电啊？字幕就这样过去了3小时。这是我们新举办的一个活动。哎。山河万里，家康嘉年味。山河万里，家康嘉年味。本节目由康师傅饮品冠名播出。家康嘉年味，家评加福利，上 Z 世界评论留言送新春祝福，赢嘉宾签名照。哎，对对对对，还是啊，哪里啊？哦，哎，掉一根了。哪里啊？哪里？太漂亮了！哪里？所以要看你们的眼疾手快。哎呀！完了完了，这是完了，就这一根能不能接上？就他了。好，开门红。第一位选手获得康字腊肠一枚，这个康呢会额外奖励一枚，所以他获得了2根。买一赠一。我们还差26根要抓。那个，这位女士，苏府让我通知你，你不用去了。你这个短信能力。再给我一次机会。我觉得这样，像我这种身高，绝对特别适合。
我们是不是要蹲的低一点？对，因为有反应的过程。是，而且你离它越近吧，它一掉，你抓也抓不住了。对，这边我试一遍怎么样，兄弟？好的，好的，好，兄台去吧。好，降，用那个余光啊，用余光，开始了。你的评语已经下了，重在参与。哎，可以，可以了，可以了，可以。哎，可以了。那这等着就行。看看啊，两个坑，几根？四根。四根，五根。五根。那一趔趄是什么情况？那一趔趄是有点着急了。太着急了。哎，我们把两根坑都每人就抓了，好像就够了，是够不够？还剩几个人？还剩四个人。不够，还反正就得多抓，得多抓。我先抓了啊，然后剩下你来，因为越往前面压力越小，到后面的就压力大了，抓得多得。来吧。你拍呀！哎呀！哎，杨迪。杨迪，别打我！哎呀！刚是谁在嘲笑我？杨迪啊！好一个！看来大家都是最后几根，还好。还好，两壶一坑四根，好来下一位。太厉害了，还有没有？太厉害了。太厉害了，漂亮的，你先生，请你。这不能算。你扔了一堆在地上。四根啊，福。哎，老板娘，哎，不对呀，不止吧？黑店，再接再厉啊！有什么用？这好像孙二娘开的店，这是真的是水浒传吗？我们来，下一位是谁？我来吧，我再换一个打法，我坐着。隔镜看起来就不靠谱了，这个。我再为大家试验一下啊！啊，加油！对，放怀里。漂亮！哎，你这招好啊，弟弟。哎呀，你这双手活。哎呀，漂亮！可以。厉害了！哎呦喂！好。哎呦喂！这是青出于蓝呐。荣耀时刻。老板娘开始数了，告诉我一声，我也一起数。我有点怕你。这位公子获得七根福，两根康。一周我们再抓两根就够了。如果你要弄综艺效果的话，零根你就抓。看我们怎么收拾你。我先站着抓两根，然后再坐下抓两根。有必要这么放松吗，弟弟？帅一点，最后潇洒。
弟弟啊。好。过去了。哎，对，干啥呢？哎，一个，哎，有了，有再一个，再一个，再一个。哎，两个，好了，超额完成了，超额。他不会就抓两根吧？真的，现就两根。哎，三个，哎，有了，有了，有了，啊，还有个坑，还有个坑。完成了，完成了。哎，有了，有了，有了。最后一位公子获得。四福一康，恭喜各位，恭喜各位！这个呢是福牌啊，咱们一定要收好了，腊肠不落地，状元及第。好，谢谢老板娘，放这里边就好了。大吉大利喜啊！恭喜讨到了彩头，贵府的公子必定能高中状元。好，谢谢，恭喜各位啊！那我们就告辞了，告辞，告辞。慢走，慢走，慢走，慢走。哎呀，还没想到仁兄这么厉害。哎，真的看不出仁兄是凭借冷笑话进的府。我以为只会一个冷笑。现在不是已经过了一个小时了吗？哦。然后咱们在开下一封信之前，得先去年味小馆做个认证。哦。啊，走。年味小馆哈。年味小馆。哦。今儿这天儿真的。风和日丽的。阳光普照。年味小馆。到了吧。康师傅年味小馆，康师傅饮品山河万里，家康嘉年味，请站好，说出一句新春吉祥话，进行身份认证。祝新的一年大家都拥有最坚挺的发际线。哎，你干嘛冲锋了吗？你往里跑，你这是拜年还是在冲锋了吗？还是损人不利己？讽刺我们呢？感觉在是啊，我挺讽刺。我还行、啊。祝大家吉祥如意，新的一年祝各位财运亨通，富贵来。新的一年祝大家，老太太吃甜豆包，真是一个好年呀！新的一年祝大家一帆风顺，大吉大利。新的一年祝大家龙腾虎跃，生龙活虎，龙凤呈祥，龙年行大运，龙行大大。认证通过，去里面坐吧。好嘞。哇，哎呦，康师傅茶馆，它怎么古今结合吗？这是 remix 混搭版。你看你们三个凳子都是那种椅子也都是混搭结合，桌子也是。你们坐的是不是很舒服呀？对呀、啊，我们有点隔屁股。哦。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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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哎呀东北的肠是不是现做现吃啊？我们东北是灌肠。灌肠？灌什么肠？灌的猪肠，就是把那个猪的瘦肉切开，然后灌到那个里面。还有血肠，对，东北血肠，血肠，血肠好吃，好吃。血肠炖酸菜，哎，放在酸菜锅里面直接煮。哦，哎呀，现在说的我直流口水。哎，是我感受到了。哎、再做点那个蒜泥，你知道吗？哎，然后这么一蘸，哎呀呀呀呀，一夹起来都冒那个汁儿，你知道吗？然后呢，往嘴里面一放的时候还有点烫烫的，你知道吗？然后就在嘴里面就爆汁儿的那种感觉，我的天！爆浆血肠，对，这是一种，还有红肠啊，对，哈尔滨红肠，那哈尔滨红肠，红肠，对对对对，也是就是全中国知名。哎呀，说的我都直流口水，快擦吧擦吧吧，我都听饿了，太好吃了。但是，哎，我们四川肠其实今天跟那个辣味馆呢长得还有点不一样啊，那个是广式，它那广式的，那是广式的，甜的，一看就是甜的。像我们老家农村到年底以后就要杀一头猪，对，可能一半新鲜肉就现冻了，一半就是用来做香肠腊肉。嗯，有的时候是因为。那个我们羌寨里面嘛，它是那种柴火房子，然后就挂在房顶上天花板那种熏个一年，有的时候就黢黑的吧，那是很黑，它要把那刮掉，要刮那个炭灰，要先洗一遍。对对对，它是那个时候做饭底下都是柴火，它利用那个烟往上熏。也有刻意熏的，有些剪下那个松枝儿啊，就有些特殊的木头有，就得吃点那个烟熏味儿。对，没熏过不香。我们什么都可以辣，就是什么鸭、辣鸭，啊，鸭也是辣鸡，劈开了就在上面熏着，嗯，一半半只鸭，还猪耳朵，猪头，啊，辣猪头肉，然后这两年流行辣排骨，哎，辣排骨，羊皮在吞口水，对，但它咬的时候，因为它有那个香肠外面的肠衣啊，咬的时候它就嘎嘣脆，就是爆汁儿的那种感觉。再结合那个川渝地区的那个辣椒、海椒，
然后花椒一炒啊，对，老下饭了，嘎嘎香，赶快出口给，听着好。对，那小卡片啥？你韩云看看上面啥？念，你还给我念腊肉。它讲的是腊肉的这个来由。腊肉据传有2000多年历史了。两千多年了。因为太久远了，所以呢它具体的发明者已经不可考了。但据传说和相关文献记载，它发明的故事有很多。其中一个说法是，古代一个农民，他把吃剩下的猪肉呢撒上了一些食盐，第二天又把腌了一夜的这个猪肉拿绳子给它吊挂起来了。然后刚好是冬天，连日大雪，没法出门，他就把这个腌的猪肉呢取下来，抓起来，我也没别的东西吃了，我就把这个玩意儿水里煮一下吃，一吃发现，哎呀，香到爆，吃出不一样的口味，对，爆浆了，新鲜了。然后就是这种做法开始流传开来了，才有了你们现在说到就开始流口水，经典腊肉味道。哎，我之前刷到，你知道广州除了那个甜的腊肠，他们还把咸鸭蛋和肉一起做成辣味儿。那怎么做呀？要发酵的。我有的时候吃那种猪肝里面有一点那个蛋黄，你吃过吗？没有。啊？你哪里的？确定那是蛋黄吗？你吃到凉菜，我吃到过，就是感觉是把猪肝里边掏了一块，放了一个那个咸蛋黄进去。蛋黄。哦。然后再切片，就里边就每一片上面有一点点。哦。好吃吗？好吃，好吃。它是辣的，它那猪肝是辣的吗？也是那种辣的，也是那种烟熏辣味的。辣味，对对。哎呀，探讨美食太幸福了。这儿还有第二封信，我们看一下，因为我们第一个任务圆满完成了，太厉害了。梅州城内第二处祈福活动为“榜上有福”。哦，榜上有福，榜上有福，请诸位前往书院去讨紫彩头，讨得之后便可将代表苏家的福牌挂于吉祥树上。那到书院了？书院。哎呀，这个比学识了，这回可以啊。学识正是我的强项。强项是吧？比学识我可以拿出我的冷笑话。可以吗？我今天准备了8个冷笑话，下一回会低调一点。刚一个我现在还在回味。那书院去啊？走吧，出发吧，出发书院。走，出发。哎呀，书院走。莫要惊扰怪人读书。可是他们有了消息，管家回话，我们苏家中了祈福头彩，只是坊间都在议论我家主君。他们定是议论我家官人和两个儿子一同进京赶考之事。官人也曾赴京科考，虽落榜，但20年的苦读早已悟出了圣贤们的家国天下之志。此次出行，想必我家官人心中也有顾虑。不过，身为苏家男子，心怀山河，这点纷扰不足挂齿。莫再议论流言。今年元日，我们苏家相守团圆，春闱放榜，我们苏家男子都将为天下所知。哇，出来以后真是好舒服。这小太阳一晒像春游。别这么说，这么说头几期的这些嘉宾们好惨啊。七级风你都不要想别的了，你就光想这七级海风就完了。回去以后全都风湿了，关节疼死了。康泰文馆。康泰文馆，就书院呗，这就到了。有一位公子，有礼啦，这位公子。这厢有礼，这厢有礼。里边请，里边请，来来来来来，各位是为科考学子来祈福的吧？没错没错呀。你们是哪个府上的呀？苏府。一群下人。
人，公子你看我们吓人不？你们真吓人，真会说玩笑。这每年科考啊，都会有为学子来祈福的人。嗯，书院呢今年举办了祈福活动，再加上这元日将至啊，家家户户都得贴福字，这榜上有福，对科考的学子来说是好一头哦，对他们来说也是个新年的祝愿。那得好好来贴一贴。榜上有福的体验规则，我们要站在起点处，蒙上眼睛，拿上福字，大象鼻子转五圈之后，通过红绸架将福字贴在榜上即可成功。但过程中如果碰到红绸架或者队友轻声提醒，我们就要换人重新开始。我们只需要贴一个福字即可。可以闭着眼睛不蒙眼睛吗？不可以。放心，我们一定不会偷看。你闭不闭这不明显是吧？我现在就是跟着的。让你挤四。放心，我们一定不会偷看。不能提醒。不可以。哦，纯安静状态。那方向怎么找啊？等于说你在转的同时你要记住方向的去处。那太难了。我现在给你们出一个招儿啊，脚底的触感怎么样？你们现在脚底的触感？对，这不有一条中间那个线吗？你这么敏感啊？啊，我踩不着，因为我这个鞋底厚。哦，有触感，但是容易走歪。各位官人，不难，我们只需要贴上一个福字即可。哦，就是我们六个人贴一个就可。太小瞧咱们了。我们贴六个。假如说我一上真贴完了就完事了，就结束，后面不用玩了。哎，我想请问一下，过这个是不能碰它？对，不能碰到。这个我碰不到。这个怎么样？这个根防不住你。怎么样？宝哥，就你上了，铁定赢。第一个体验者是。这都已经说到这份上了，我都已经按耐不住了。宋老师加油！让我们一起来感受一下如何用脚来感受这条缝，看看宝哥怎么感受这条缝的。手拿把枪哈，我们都不用上了，待会儿。不是把小宝哥鼻子都捂上了。转啊，好，一圈，四圈，五圈，缝，哎，妈不对，缝呢？啊，缝，碰着我们的人了，这就已经可以停下来了。为什么呀？触碰到物体了。你得让啊！你不让。等一下，哪里来的规则？我不是物体，我是人。衣服是物体，我活生生的人。衣服是物体。我们得换人体验了。开始了，走。完了，歪了，完了，干哪去了？我们得换人了。我来，我想算一下啊，从这儿走过去要多少步？你这会儿想的真美好啊！没有，7、8、9、10、11、12。好，九的时候低啊。你就全程低着就没错。还九的时候低？九的时候低。还想得到那么多？啊！来，1、2、3、4。我好。
九步，一、二，可以停了。张含韵结束了，妹妹，你觉得妹妹开始就结束了？我来挑战一下。完了，碰了，我们碰到红头架了，又结束了。来来来，为什么还要捏着鼻子？哎，我手为什么还要？山河万里，家康嘉年味。本节目由康师傅饮品冠名播出。结束了，结束了。哎呦喂！哎，你打开看看，你看你在哪儿呢？哎呀，哎呀！太小瞧咱们了。我们贴六个。假如说我一上真贴完了就完事了，就结束，后面不用玩了。我来，我来，我来，我试试。你能拿下就行了，我觉得你有很大的希望。我就是人熊了，我谨慎点。真的晕，我转到第三圈就开始晕。星牌呀，还得指你啊，星牌呀！榜上贴符，福榜登科，恭喜各位完成了这榜上有福的体验，将福牌赠予你们。好，谢谢，谢谢，谢谢。福榜登科，哎，我们就又玩了一个小时，我们接下来就去康师傅年味小馆再认证一下。好，好，够奔康师傅小馆。康师傅饮品，山河万里，家康嘉年味，请站好，说出一句新春吉祥话，进行身份认证。龙年哈，祝大家龙腾虎跃。龙年祝各位新的一年飞龙在天。龙年祝大家龙马精神。好，龙年祝福大家幸福安康，团团圆圆，吉祥如意。祝大家新一年多福多乐，多发大财。祝各家各户的这个小朋友都是健康快乐的成长，然后学业有成，认证通过。好，来走，朋友们回来了，还是坐这个现在这个位置上。又回来了，我们还是回到了康师傅年味小馆。是呀，这个古今交界之处还可以喝这个康师傅哈，咱们喝点康师傅来，润一润嗓子。哦，喝一个康师傅冰红茶，又顺利通过一关。啊，我们今天目前为止啊，夫人的任务完成得非常好。两位公子必定高中。刚才我们是那个榜上有福哈，就是过年的时候，其实真的有时候家里都会贴点福啊，贴点春联啊什么的，而且喜欢把那个福贴到，是不是？
福到了嘛。这是后来我稍微大一点才有这个说法，一开始是正着贴的。后来你们小的时候那是没听说，我们东北那边都倒着贴，必须一直倒着贴啊，那福到福到了嘛，人到人说哎你家福贴到了。然后就后面那个什么毛笔字里面那个不同的生肖年，它好像不同的福字写法。哦，对对对，用那个对。对，有点像象形文字那种，对，它有点比较具象的那种，有多福那种的，就后面那福字后面带个多字那种。宝哥每年过年应该会自己写春联，我自己写春联，字可好了，我自己写春联，然后自己贴，贴完之后第二天就没了，啊？咋了？被我家邻居给拿走了，已经上网给你卖了。上面有我的签名，签名，我落地款，就他的丑哦，在网上再把它买回来了，这是老长了。哦，这就是福的那个来历。过年为什么要福字儿？说福是最古老的文字之一，大概有3000年的历史了。哦，比腊肉还多了1000年。甲骨文里面的福字是装酒器具在神面前的那个形状，因为古人用酒象征着生活富裕。然后现如今的福字是由那个边旁加那个，哎，那是起神的意思，那个是起神。然后另外一边可以拆成一口甜。哦，对对对，一口甜，对，有饭吃，有衣服穿，有衣服穿，还有房子住呢。对，这个就是福。这个春节贴福字来历呢，民间流传一种说法，福字源于周朝的姜子牙及姜太公。姜子牙封神的时候，他老婆来讨封，姜子牙说。你嫁到我家，让我穷了一辈子，看来你是个穷命，就封你为穷神吧。哎，谁愿意当谁的穷神？姜子牙老婆不高兴了，说封我为穷神，叫我蹲在啥地方啊？姜子牙说，有福的地方都不能去。这个事情呢传了出去，老百姓家家户户都写了福字贴在门窗上，他就不敢来了，用于驱赶穷神。哎呀，够财神！从此贴福变成为一种传统的习俗。哎呦喂，穷神不要来，穷神不去贴福的人家，原来是这么个由来。哎呀，这个长知识了，这个。这还有第三封信哦，赶紧看看第三封信。第三封信，梅州城内。第三处祈福活动为平平安安，我们要去的地方叫状元巷。走平安路。讨到这个彩头，就可以把代表苏家的福牌也挂到吉祥树上。哎呦，状元巷，状元巷，平平安安，平平安安，我说就挺稳重的感觉，听起来。或者他考验就考验一个平平安安、平平稳稳。那是不是啊？跟平稳有关。有可能。那我们可以勾奔那儿去了吧？可以去了，状元巷。好，状元巷，走起，出发，起个范儿。夫人，还有一关，咱们苏家就是唯一一个获得全彩头的人家了。若菊，恭喜夫人。若不是主母赶两位公子，他们还不知要在这书房里待多久。哎，夫人，您看这两句诗，哪一句是子战公子写的，哪一句是子游公子写的呀？胸中万卷的这个早就不想在书房待着了，行行楚山小的这个倒是踏实，但是他哥哥一跑出去，他就必然要跟着。夫人不打扰主君，却不让两位公子一直读书，这是为何？这两个孩子缺的不是苦学，而是多出去看看世景艰难，以他们的天资才学，终会为官。希望他们是好官，能为百姓计。哈哈哈哎呀，第三关越来越近了。第三，哎呦，这已经步上了。宋代年夜饭最大的特色就是不吃饺子，也不吃年糕，而是吃薄托。宋代谚语称冬馄饨，年薄托。百事集是宋朝人过年时将柿子、橘子和柏枝放到一起，寓意百事集。欢迎各位来到鼎鼎有名的状元巷。阿姨。想必大家此次前来也是为了进京赶考，求得一块福牌。我们是家丁，我们没有赶考。家丁，哎，为公子祈福。哎，对。但这福牌呀，最近人人都来讨要，
只要各位能成功走过我们的巷子，方可得到这个彩头。我们可以走啊，我们就这么走，没有那么简单。咱们面前呢有一桌琳琅满目的年味美食。哇，我们把这东西吃完是不是就可以？那您不能吃。几位呢，请抬着这一桌美食走过我们的巷子。六位成员抬着一桌美食从起点运送到200米外的终点，运送途中不可脱手，桌子不能落地，美食不可掉落，否则将回到起点重新来过。挑战成功便可将福牌挂到吉祥树上。那我们高低不平，参差不齐呀、啊！对呀、啊。哎，一共就四个位置，四个人上就行了。咱们两边站四个，前后各站一个。我把这个吧，宝哥，你把这个，我就得把那个。对，咱俩一前一后嘛。你们俩得对称。可以，咱试试吧。各位，有没有信心？有，来吧。那咱们来开始吧。来来来来来来，来吧来吧，三、二。一，慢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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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慢慢慢，哎，特别棒，慢慢慢，慢点啊，慢点，慢点，慢点，慢慢慢，哎，特别棒，慢慢慢，特别棒，小退步啊，小退步啊，小退步啊，左右，左右，小退步啊，稳，慢点，慢点，慢点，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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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甚至可以这样，我甚至可以这样。我是不是站错地了？来，咱们继续往前走啊！走。这是为公子讨的，是不是？对，好彩头。哪家的公子啊？苏家。苏家的公子。苏家的公子。哎呦！什么情况？美食掉了，返回起点，重新开始。要不，宝哥你来前面吧。行，我在后面还可以看着点。其实你们搭在上面，我们这四个可抬过去。对，来吧，来吧，来来来来来来来，来三、二、一。慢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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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稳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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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稳住。这下很稳。这稳得一塌糊涂，小心前方有鸡。如果这鸡还出来，我告诉你，他过不了这个年。没有来鸡，来了个人儿。我鸡呢？你鸡？你鸡被人摔了。你鸡？我们母鸡。母鸡呢？我们母鸡呀、啊。你往那边看看。哎！这不是个好人。没事，他走了，他走了，走了，走走走。你们多看一看边上那些什么小岔路啊，慢点、啊，慢点、啊，慢点、啊，蛋有点晃。最麻烦就是这个蛋，蛋有点晃。对，来，一定要注意。左蛋啊，左蛋有问题。我这边。山河万里，家康嘉年味。山河万里，家康嘉年味。本节目由康师傅饮品冠名播出。左蛋啊，左蛋有问题。我这边。过新春将至，所有景庄礼盒都有优惠。我打你，你谁啊？那咱们只能返回起点重新开始了。好、啊，又掉蛋了，掉了俩。太吓人了，这个。我们商量商量，这个蛋好容易掉。我就想提一个啊，这个碗哪有扣在桌上用的碗？对，大过年的扣着不吉利啊。家里没胶吗？你碗肯定是冻着呀。我们是来讨彩头的了，扣碗也不吉利，大过年的，反过来才对嘛。那行吧，那我们就把碗给返回来吧。对，反过来才对嘛，大过年的。来，来三、二。来了，来了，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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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走，这位怎么样？那个蛋有点不好逃了，挺好。但那个橙子摆的有点怪啊，是吗，哥？你别回头看，你别你大意呀。找鸡男还是鸡要男？他俩都 OK 了，他们的剧情结束了。走，不要放鞭炮了。走，
走走走走走走过路过别错过，要给你用点力气，我六现在抬不动了，现在受伤力了，放心啊。要给你的官儿，我跟你拉，稳住，你在拉扯，你是不是离得很远啊？稳住稳住，慢点慢点慢点，拐了拐了，还拐弯、啊、还拐弯，拐了拐了，慢点慢慢慢慢，拐了拐了，慢慢来，拐了拐了，咱们前面要低一点，好像前面低一点嘛，我们不要越抬越高了，大家都累，我感觉我好累。拐先稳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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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稳一下稳一下，稳住，我给你调整一下，哎，稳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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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我们接着走走，终于走到这过了这一关了，怎么的怎么的，德高望重。那个，等一下，等一下，哎，等一下，哎，咱们往后退一下，让他们先过。我们侧让。我们往左让让。这是我们礼让啊。慢慢 慢。按交规可不是这样的啊。对对对。我以为到地儿呢。好好。下次别这样了啊！一定要记住，转弯一定要让直行。好，走。那咱们继续走。走的时候小心点啊！不管发生什么事要忍耐。走走，天还没黑呢，稳住啊，到康这就到了。到哪儿？前面有个康这儿。康这儿。又来一个，等会儿。哎，稳住，稳住啊！你来，我驼垫在哪儿？啊，我驼垫在哪儿？什么茅厕？茅厕在那边。我驼垫。我驼垫是什么意思？听都听不懂。别管那，走，你往前找找啊，兄弟。慢点，慢点啊。我感觉我比陆铁沉多了。稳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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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稳住。完了，完了，完了，完了。返回起点，重新开始。这美食又掉了，那我们只能返回起点，重新开始了。我们怎么就沉在了这个项目上？不会吧？咱们考虑考虑策略吧，战术换一下，战术换一下。其实我发现人越多啊，越给的劲儿越乱。对，干脆这一前一后一抬，对对，四个就搭板就行了。这样我们可以起来先试一下。你们四个先抬起来，我们俩上肩。对对对，上肩吗？确定吗？对，就两个人。对，来，试不了。不让上肩啊，规矩不能乱、嗯、规矩是什么，什么什么规矩，我的规矩就是规矩。你还想不想为你家公司我想不是特别想。宝哥冷静。可以这么讨厌，主要就是咱俩使劲，然后两边的你们就搭着，我们就不使劲。 对， 对，来准备好了，我们开始，来三二一，对，起起，我都没使劲啊，我没使劲啊，起，我都没使劲啊，我没使劲啊，走快走走走，哎呀，走，好啊，走，小心前方有鸡，这没人了，小心前方有鞭炮，走走过路过别错过，新春将至，走啦，我们就搭着就完事了，早这样就厉害了吗？这次一步到位，肯定能过。我现在感受到了你刚才的感觉，因为你离桌子现在开始。哎呦，哎呦，他、哎哎、怎么从后面出来了？稳住，就你最糟。这兄弟，没想到是从后面来。只要他们不出来，什么事儿都没有。待会儿有人问路，你快点给他说。还有人问路啊？问路难，这不来了吗？这位兄弟，路在后面。哎，怎么了？怎么这？哎，我天哪！我天哪！这木头店在哪儿？木头店在这边。好好，走吧，走吧，走吧，在那边。走走走走走走走。什么店？波托店。这哥们长得像武大。飞饼。右边有点低。哪边？右边。没事没事没事，你们就这么平稳的往前走就没事。哎，稍微往右走一点，我这根棒子会碰到前面那个柜台。好，往右来，所有往右走一点啊。好，不要太右，不要太右。可以可以可以，刚好刚好。可以刚好。还有个大姨。哎呀。大姨大姨。还抬进去啊？一步之遥，小心小心小心，慢住，慢住，还要抬进去吗？到了，嗯，啊，要抬进去，有台阶，小心了，稳住稳住，来，可以往里边进了，就是这里吗？啊，走走走，抬进去，走走，稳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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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后面要起啊，后面起一点，后面起一点，没事没事，我这低我这低，小心小心，过，上来了上来了啊，上来了。好，稳住，慢点慢点慢点，心里怨着我们算赢了啊，好了我们赢了，赢了，轻点轻点，慢点慢点慢点，
漂亮地点，放好了，可以了，好，放，请拿，请拿，哎呦喂，哎呦，好，平平安安，节节奉公，恭喜各位，可以把福牌挂在吉祥树上。这位女士，感谢你，女士，这位女士，三个任务都完成了，走吧，我们去那个什么树，吉祥树，吉祥树，走，完成了，树啊，挂到吉祥树上吧。哎呦，就这儿，到了，康庆余年，好啊，在那儿哟，一看特别吉祥，赶紧把我们的这个吉祥牌挂上去，挂这儿，帮他们讨了好彩头喽，好彩头，哇，挂上了吗？三个牌子都挂好了，那我们去找程夫人呢，走。元日祈福，先人护佑。我苏家主君苏洵与二子苏轼、苏辙将进京赶考，此行愿主君得贵人助，一展才学，不负我夫妇同心。两个孩子以年少之志，鹏程万里，为山河万里安康有作为，如愿及第。苏门成事，诚信祈愿，我苏家可为天下出世。夫人。夫人，我们苏家中了全彩，城中只有我们一家，独破三关。好，去叫主君侍儿、哲儿开年夜饭。今日大吉，我们府上不分主仆，一起吃饭，一起过年。哎，开年夜饭，过年啦！哎呀，这闪一下，完成了，胳膊好酸。时空毛笔呢？哎，对哦，在呢。啊，有了，那咱们得把这个"康"字给补上了。对，补个"康"字吧。谁写？宝哥写呗。宝哥，沈涛写。你指导我一下。这不用指导，你就往上读吧。对。对，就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对，康。可以。哎呦 ，OK， 还可以啊。我们拿起来读一下嘛。那就你们俩中间的拿呗。对。人间喜庆康天下，年岁承欢福九州。哎，我是觉得，无论这个时间怎么流逝，这个跨越不同的时空呢，这个春节团圆。都给了我们这个浓浓的家国情怀的味道。中国人对于新年的康，这个期盼从来没有改变过。对，从来没变过。对，然后我还想起来，我前两天呢还在我们的康师傅的小程序页面，玩了一个家康的小互动啊，非常有趣。大家也分享一下，我看看。大家都可以玩是吧？感受一下这个，你看看。哦，真的可以哈！我们在这个里面不仅可以给对联加康，还可以为祖国也加一份康。哎呀，我要把这个分享到朋友圈，让大家一起参与起来，又有年味儿，又有山河万里。我真的觉得这个加康加年味的这个寓意实在是太好了，真的非常有情怀。嗯。哎，又有动静。哎，又有动静了。这干嘛呀？说一声又一声的。什么时候放进来的？这个别这时候来什么任务啊？任务。任务卡，恭喜大家通过不懈努力成功解锁了年夜饭。好，请大家移步到餐桌区域。今天筹备团圆饭的神秘嘉宾正在等着你们。还有神秘嘉宾？今天有大厨。走呗，吃饭去呗。走吧。好啊，好啊。终于吃上年夜饭了，走，给自己加康。加康，加康。山河万里，加康加年味。加康加年味，加贫加福利，上 Z 世界评论留言送新春祝福，赢嘉宾签名照。Hello， 欢迎，两位老师好，老师好，来坐，入座。哇，好丰盛，天哪！我被那个鹅吸引住眼光，那么大一只鹅，我天哪！杨迪，收起你的口水。
怎么称呼两位老师？我是卢冉，卢冉老师。我是董真，卢老师，董老师。卢老师那个宋焰那本书就是卢老师写的。哦，厉害厉害。卢老师现在还保存着宋朝那种，不是男生会带花吗？花对对对对对对，贝利祥，我也不是保持着那个宋代的，是这衣服买的，所以我今天特别就是为了宋代而宋代一下。你看，哦，那你为我们老宋就没少做事啊，真是，辛苦您了，谢娘。哎，知道今天各位老师白天其实体验了很多与宋朝有关的氛围年俗小游戏，嗯，都辛苦了，所以我和卢老师特别准备了这一桌宋韵味道满满的年夜饭来招待大家。对，太好了。这鹅的脖子是真长啊，这个这是今天的硬菜，好硬，真的好硬，我们盼这顿年夜饭盼了一天了。今天这桌菜就是宋朝当时吃的吗？对对对对对，咱先从限量城开始。限量城，对对对，一人自取一个呗，来吧，自取一个，自取一个吧，自取吧，这有点像，感觉可以碰杯似的。对对对对对，哇，这个你看看，用橙子来做这个器皿哈，哎，嗯，真好吃，嗯，啊，酸酸的，哎，对，你说对了，嗯，这个菜呢，它是一个。唐代就有记载的菜，但是唐代它没有记载它的做法，宋代的时候呢，三家清供这本书呢，就是说有这个菜的清晰的那个记载。嗯，橙子取其黄熟大者，切成橙瓮，就是切成一个盘子的形状，然后把蟹塞进去。小宝老师说这个有点酸是吗？那对，它就是因为它要用橙子的酸味来平衡蟹的那个味道，它那次是醋，它这个口味融合在一起就真的是香而不腻，对，停不下来，好吃，而且这个给的蟹好足啊，嗯，满满，一个橙子里面至少八只蟹吧，哪有那么多，没那么多哈，然后有一个面条，这个吧，是不是？哎，对。以前的面条啊叫汤饼，汤饼，汤饼，哦，好像在很多古装剧的时候都听说他要吃汤饼。哦，对，古人呢，啊，把那个面食都叫饼，嗯，哦，桶条也叫饼，对，馒头也叫饼，馒头炊饼啊，炊饼，哦，然后呢，那个煮在汤里就叫汤饼，但它不是只有汤饼一个名字，它还有个名字叫薄托。哎，今天有一个挑菜篮的大师傅就问说博托在哪儿？哎，我天哪，我天哪，这博托店在哪儿？木头店，博托店，博托店是什么意思？听都听不懂。哦，对，那么因为咱们过年嘛，越国这一带它有个那个年俗，嗯，就叫做冬馄饨年博托。就过年是要吃面条的。哦，它为什么叫博托啊？嗯，早期的时候他们都是像新疆那边揪面片或者是那个做长条一样，他就用手拉的，拉条子，对对对，他还要用手给拖着，哦，脖托脖子上的。后来呢，到了宋代的时候呢，据说他做锁饼和做汤饼的时候就切了，哦，那么后来大家就是说那就不拖了，那叫脖托了，哦，就不拖了，就不拖，不拖，对，取其谐音，对对对，不是脖子上拖着，不拖了啊，不拖了，对对对，哦，那海鲜那个古时候也吃吗？蛤蜊，哎，你刚才指上这个蛤蜊是吧？啊，对。我刚才吃了还敢 不是蛤蜊啊，味儿不对吗？是吗？不对，你们试试，不是那个味儿啊。我刚才路过，我偷拿了一个。那里是鱼吧？里面是鱼，哎，对，哎，真的是鱼。嗯，这个菜是特别好玩。我当时写宋焰那本书，我们还原的第一道菜就是这个菜。嗯，过年时传那个鱼呢，又用那个虾干汤。虾干汤是它会有海味嘛，然后它就能给那个就使那个鱼肉又弹牙又有海味，就吃起来还有一丢丢那个蛤蜊的那个口感和味道。哎呦，好好吃这个。嗯，这个菜它是一个宋代常见的，我们叫假菜。假菜啊，对，就像夫妻肺片里面没有夫妻。哎，对，就像老婆饼里面没有老婆。哎，为什么要做假的呢？因为正常蛤蜊不就是他把蛤蜊肉扔哪儿去了？对，
它是这样的，北宋的首都汴梁，嗯，它那个地方呢，其实很难吃到真的蛤蜊，吃不着，因为真的蛤蜊呢，偶尔能够运过去，但就特别贵，据说达到1两银子一个。哇，那个时候呢，他们就是说有非常多的南方人在那边去当官，嗯，他们爱吃这些海味的这些菜，嗯，哦，那么这些菜里边就会有这种鲫鱼甲蛤蜊、猪肚甲姜咬，就写在里面，就是专门做成甲的那种方。对，它就叫甲菜，然后呢，它就是解一解大家的那种思乡之情吧。哦，所以这个鱼是用蛤蜊做的。你醒醒，这就是条鱼，真的鱼哈。我以为用鱼做蛤蜊，用蛤蜊做鱼。下一道，我推荐大家一定要尝一下这个，象山最地道的本土菜之一，叫做青蟹炖土豆。哦，南宋的时候，在咱们象山这边的渔民百姓，每天生活当中最常吃到就是这些虾、蟹和鱼，靠海吃海。这个季节最好吃的、最鲜美的地方就是青蟹当中的蟹膏。在炖煮的过程当中，让蟹膏的那个鲜美全部都进入到这个汤里面。哇！但是800年前南宋人其中有一道食材吃不到，就土豆。嗯，土豆现在我们基本认为是明朝才传入到这里的。对，所以在这道菜当中，我们能尝到南宋人就尝过的青蟹，也能尝到后来人才尝到的土豆，还有笋干，还有沙蛤。这一口下去，整个象山的山海味道都在嘴里。哎呀，吃了好几天。我真是发现了哈，这个宋朝人的年夜饭太丰富了。你看一下，7碟子8碗，满桌都是，又有鹅，又有鱼哈，又有蟹，各种荤素搭配特别好。我觉得这个时候一定要配一点我们康师傅的金桔柠檬，我给大家倒一倒，好不好？好啊。我们这个康师傅的金桔柠檬，它有海南的金桔，还有安岳的柠檬，鲜爽搭档，喝完之后真的超级解腻。我感觉喝了之后，大家又可以再吃几盘了。我喝的这个就是吧，好嘞，你喝的就是，我尝尝，给你们都倒点啊，很好喝。好嘞。嗯，来来来，大家干一杯！干一杯！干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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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新年好！新年好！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好好好！好，这个菜非常有地域性，是吧？很有，对，尝尝。来点象山海鲜，加点蟹膏，加点土豆先。土豆入味儿是吧？对，你就是吃上这个土豆之后，你就比宋代人还厉害，因为宋代人还没吃过。对。嗯。你蟹在哪儿？这，啊，这儿。好鲜哦！蟹在哪儿？好鲜，不是，它只有纯蟹壳，翻开都没肉。没有，在下面，在下面，切碎了。来，快吃，快吃，它不是假菜。哇，好鲜哦！太鲜了，这个哈。现在正是吃这个带水的季节吗？这杯子里都喝完了吧？好了，我给你们换一个分享一下，好不好？这个贼好喝。康师傅茉莉蜜茶，哦，蜜茶，好，来，谢谢。过去忙忙碌碌的一年，也是因为有大家的帮助嘛，这一年才会过得更加的顺利。来来来，再次举杯，谢谢各位王牌好友，谢谢，谢谢涛哥，谢谢，谢谢，谢谢，辛苦一年，辛苦一年。涛哥，你看一下，你拿的这瓶康师傅茉莉蜜茶，我有个问题考一下你。你考，请问我们是什么时候开始喝这个茉莉花茶的？你们什么时候喝，我真不知道。反正我是他们家一出这款我就开始喝。茉莉花茶呢，其实喝最早是可以追溯到这个宋代，刚刚好是我们今天去体验年俗的这个朝代。哦，你们真厉害。对，而且你喝这个康师傅的茉莉蜜茶，它那个茉莉的清香，然后搭配着那个清新的茶味，你一口下去，你会感觉整个人非常的放松，对不对？这其实也是一个跨越时空的味道。你想宋朝就开始喝了，这属于什么老祖宗严选？没错，对不对？今天的体验真的是又吃到了好吃的，又沉浸，完了又长了知识。对，说得好，对吧？难住他哈，难不住。谢谢，还给我们普及了知识，记住了。问问老师啊，就是因为今天我们老提到一个人叫程夫人，没错，就是程夫人。一般古时候就是嫁人了，就是随夫姓。对对。那为啥就是我们一直称呼她程夫人，不叫她，比如说苏母啊什么的啊？她是这样的，程夫人呢是一个和岳母和孟母这三个伟大的母亲齐名的一个很伟大的一个古代女性。哦。程夫人她在嫁给苏洵之前，她家就是一个大户人家，她的父亲是那个大理寺丞。然后呢，她自己本身也是个很独立的一个文化女性，
苏轼啊和那个苏辙那个回忆说，有一部分开始的那个书是他妈妈教他们读书的，就说教出来两大文豪。哦，啊，对，所以苏轼请司马光给他写墓志的时候，就在里边尊称为陈夫人，那么后世也一直尊称他为陈夫人。而且他为人特别善良，他家呢中间有一个院子，院子中间有非常多的树木，那么苏轼说小时候这上面的小鸟在做窝呀干什么的，陈夫人从来不让大家去碰。久了之后呢，那个院子里的树啊和鸟啊过了几年之后他就不避人了，他家像动物园似的。哎，就亲人了，因为大爱吧，它有一种磁场或者一种气场，它导致小鸟小动物就不怕它了。对，时间长日子久了，这是咱们有一个讲法，就是叫做集散之家庆友谊嘛。啊，必有余庆。对对对，就他们的母亲陈夫人对他们的教育影响他很多哈，影响很大。是的，我觉得你妈对你影响也挺大。我们家其实也，但肯定没办法比苏母嘛，没办法比陈夫人。但我们家确实，小时候人家经常说你怎么，你看一下别人家小孩什么，我妈其实很少用别人家小孩来说我什么，就看咱自己家孩子。对，而且我妈老是鼓励我，老夸赞我，有时候夸的我有点不好意思，我说都还没到这个地步上。后来小时候你享受这么好的待遇，老好了，我到现在我在我妈心中我老帅了。我们这一批80后的人，那父母都对我们都是散养，你知道吗？对对对，就是那种啊，就白天出去玩都放养状态啊，对，放养的状态，那种状态，你晚上到点回来该吃饭吃饭，反正桌子捡下去了，你再想吃都没有了，就直接到你，过午不候。我反而觉得有的时候就是越放养，我自己会越自律。我总觉得既然他都这么信任我，我再给他们添麻烦，我自己而不好意思。我们是越放养越添麻烦。啊，比如说，哎，到底谁把隔壁家娃给接了？你看，男孩放养，就是大家觉得其实就相对容易一点。就女孩，如果是女孩家，大家都会觉得啊，有点保护啊，会特别那什么。但是我们家就是，当我出去工作的开始，我妈意识到她要去面对这个社会了，她就不会说，哎呀，宝贝儿，你这么辛苦啊，干嘛的？这样了。对，我第一次拍戏的时候熬通宵，就是小孩嘛，第一次熬根本受不了，我就跟我妈说，我说妈妈拍戏好辛苦。我妈说啊，那我来看看你吧，然后她就来了，就陪我熬了一天大夜。确实辛苦，妈妈确实辛苦。是，然后接下来的7天她就再也没来过，她就自己在酒店。这个故事居然是这样的。我以为会是其他的节目。但是她一直让我的感觉就是他让我不要太苛求，就小时候我学习也不是那种特别好的孩子，我妈就会说，哎呀，想了想，我也没考上大学，算了，我也对这个是对的，非得考特别好的大学。我们家在学习上也不没有那么严格，就随便。其实反而这样成长起来很难不乐观，太乐观，过于乐观，都很乐观。敬一下妈妈们，好不好？哎，祝他们健康，太伟大了，太伟大。我再顺便问一下子，宋朝那时候怎么过年？再一个，宋朝那时候囤不囤年货啊？囤，有很多的典籍，还有一些这个诗文当中啊，提到他们其实比咱们还有仪式感。咱们现在提前半个月买年货差不多了，他们要提前一个月开始准备。那有的能放住吗？放不住的就临近了再买。辣味香肠吗？腊肉、腊肠吗？腊肠、腊制的一些食物，包括一些什么春联啊，那个时候挂的一些桃符什么的，对，早早的就开始买了。你们现在家里边还囤年货吗？还是会囤，肯定会买点东西。我觉得南方他们备的年货没有我们北方备的多。哦，为啥？你们什么？因为我们北方天然大冷大冰箱啊，放外面就行了，对，不会坏。对，所以说赶年前头一个礼拜，12生肖都买齐了。对，几乎差不多少，什么所有肉吧都放在外面就可以了。杭州这边冬天要囤什么？就是在家家户户阳台上要挂那些腊味，对，腊肠、酱鸭，特别有感觉那种。对，包括回重庆也是，那琳琅满目的各种腊肠啊、香肠、阳台猪蹄儿什么，全都在阳台的那个窗户上。哦，那我还有个问题，老师。就是像我们现在过年的时候可以看一下春晚啊什么的，那宋朝呢他可能娱乐活动是什么呢？其实很多，特别多啊，真有。就拿咱们过年大年三十这一天来说，一般来说这天都是家家户最忙的时候。他们这天要干嘛？早晨醒来之后第一件事先打扫屋子，都打扫干净了。然后到中午的时候呢，叫上朋友一块来下馆子，对，搓一顿。到晚上的时候有时回自己家里面吃年夜饭，有时的话就是今天呢5点到7点之间。吃完年夜饭，那个时候没有春晚干嘛呢？勾栏瓦舍。
瓦舍就是瓦肆，这个就有点像是现在商业综合体。嗯，去了瓦舍里面呢，它有一些区域啊会划拨出来，在这看戏听戏。哦，对，在外边还可以放爆竹、点花灯。到了再到后半夜，咱们睡觉了，他们还不睡，他们再回到家里面要点灯来守岁。他们是一晚上都不睡，不睡觉，这么能熬夜？为什么呢？因为第二天要起早嘛。农村吧，村里面它有一个过去的习俗啊，就是说谁家为什么初一比着起早呢？嗯，老张家、老李家邻居两家啊，老张家起来了，起得很早，老早就把鞭炮点着了，老李就会说，哎，老张家起来了，老张家起来了，我一看响鞭炮了嘛，就是起来了，起来了，起大家都要起来了，所以说我们东北那边都比着起早，索性不睡了哈，生怕早上爬不起来，那对，索性就不睡了，哎，真是，我们老家也有那种拜年习俗，就是他到你家以后先不应门。点他自己点一串小鞭炮，在你家门口先放啊，那你得给东西了，经常给我吓醒，那不白放。有些来的太早了，哇，一下子全家都坐起来了。我们不是，我们直接进院了，尽量穿一个衣服大的兜，里面揣东西。对，到家里的这个瓜子啊、糖啊，一把一把的装。装哈。装完之后，然后有老人，家有老人，就直接跪地下磕头了。啊，一磕头马上就给红包了。包给两个包了哈。啊，对。来吧，咱们喝一杯吧。喝一杯，喝一杯。祝新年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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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咱们聊一聊，畅想一下美好未来呗。对，如果畅想2024的话，就希望大家所有人越来越开阔，要比2023更开阔。好，打开，开吧，格局打开。展望美好的2024，希望大家在新的一年里都更开心、健康、快乐。真好，就这样。好，我顺着土豪哥的吧。2024年吧，就是家人们、所有的老师们，包括电视机前的朋友们，都能够收获幸福美满，然后能够有精彩的2024。好，哎，特别好。一年年的时光流转，我们也在追逐成长，同时呢，也在拥抱着自己生活当中发生的各种各样的变化。那每逢新年，我们也会给自己寄予很多的心愿啊，祝愿事业可以顺遂，欢迎登录视频合作平台优酷电视界、腾讯视频、爱奇艺观看更多精彩内容。微博搜索“家康嘉年味第二季”话题参与讨论，观看更多节目精彩内容，跟微博网友们一起体验年俗文化，奔赴新春饭局。预备，家康嘉年